이사님 스쿠 룡사님 스쿠 위가 링kai 준외쿠 규비하고 겸헌 황도계 홍국화헌 교하는데 준외헌 용스경祖未来，永思念，永爱念，就算彼岸不。哎，先生，什么事啊？哎，你来啥嘞？阿姊诶，唔用诶啦。OK。小安特意哈哈哈哈！阿姨，你好了，平安好无？是啊，像我这个我家提供的啊。哦，你嘛？那你俩上班怎么干？我哋冇火人哦。哎，冇你啦哈。冇入來哦。係啊，我哋冇火人哦。那邊冇人。係先，我簽下阿我妹好冇？你簽咗嘛？我想撳車佢。阿我妹啊，去年啊。對嘅。冇干事情。阿姊誒，這位。按自說，我這段時間庇佢、照顧佢，攞佢教，攞佢了，唱書下。阿哥，今個你講的。亞錢捱拿，人哋講嘅對咗去。我們，安是誰？看你安尼吼，嘛毋是办法。你还是搬去家仔落大好。你一个人共收红包的钱，已经有够你一个人生活。
讲敢有毋对？你毋好吼，搁像阮安尼太高烂路，安尼过这阿拉吉阿早的生活。是安那？要吐的哦！来，我甲你看一下。你有心啊啦！来，是查甫的。君，真会改啊！你们要搬走了？对啊，我们是搬家工人。全部都搬走了？都要搬走了。啊，你有没有看到一个这样子很小的小朋友？那么小？不好意思，没有哎。小三啊，你在创啥？较紧的啦！哦。我妈该啊！水啊！你摕水，摕水！免困啊！平汤好平汤。下啦！我妈该啊！免困啊！对呀，免困啊！加加！免困！大家呀！免困！我妈该啊！水来！免困！只爱向前行，总袂看到天光。朋友唔记得，你关错嘞。做好了哈。还记得嘛？要嘛带，嘿呐，现金自理哈，没错。和爸爸讲好吃饭的啊。爸爸，好吃饭呀！哎呀，俺就吃饭了，长吉，来乖，来。我是马个拿出讲。
好啦，啊，这小亨利啊，你看嘛，家父母呀，慢家啦，嘿，你生气啊？连这你都看无。看图就看得懂了啊。喂，哪位啦？哟，你要帮你注意呢。有，妈妈，公司嘞？啊，我唔会班啦，啊，班的啦。用的呢，用。我买，吃饭啊，他家在等呢，用的啦。看唔到啊，底骨嘞，黑毛。滴久哦，你有推想啊，滴久诶，事情过会按多年，也免无奈何啦。而且当初就按你结天的啊。好啦好啦，来，莫想按多。哎呀，食饭还样？啊，食到了。啊，我唔记得表扬，表扬。啊，你来。这我的咧，你这找人先哦，这我的呢，这我大天发现到的，这我的你啦，的啦，我的啦，啊，就看我遮尔。无啦，迄公园的物件没有看到你的。好。哎。太子，应该啊，阿总的啊。阿总诶。哎呀，有无看到呢？阿总诶，系啊，最近好嘛？很好啊。很好。几个年的生日啊？系嘛？好买啦。好买。去睇啊，今年。差不多有7、8岁诶。也本期去学校读书咧啊。好买，想去读书嘛？学校有欣赏啊，做得高级啊。我本期去学校读书啦。你唔是读书啦，我做地搞技。我本期考较好啊。太子啊！你是读哪一间学校？请问你读几年几班呐？你没上学吗？我以为你读附近学校。这给你。没关系啊，给你吃。谢谢。
我做报纸要干嘛？你们上学看得懂字吗？这怎么乱乱的？你也要看哦？你爸妈没教你吗？你很脏哎，我没有在看那个。妈妈，你有读过书不？读书哦，有啊，我有读过书啊。还有一个同学，还初初啦，初初的上方有一个秘密基地哦，有暗度好高的东西，还有实验文哦。下场吼，拄到一个我的阿叔。妈妈，南上好写诗。妈妈，好写字啊！谢叔叔。哎，福妹啊，你来啦！哎，叔，你教我写字好不好？要学写字哦。写字哦，就是要先写这个字。你看一下哈、点、横、竖、勾，然后再提、撇、左、捺。哎，这个叫永字啊！你看它这撇有直的，那你写看看啊，笔拿正一点，对，这样子。提，哎，月亮永再写一个看看。够钱，够木，够有，安尼刻着啊，一个写过来。红诶，阿妹妹，阿妹妹，吃饭了呀？阿妹妹，吃饭了呀？哦。阿妹，你上班个呀？哦。我拄尾因看到东西呢。那看你哦，上下地久个嘛。哦，阿莫，莫上暗道，好冇？去吃饭啦。来，要给拿蛋，要油炒，哦，然后煮个是7分水哦，煮成3分，啊，现在去瞄那个拿片头，哦，再来吃饭咯，莫上暗道啊，听到冇？好。这是什么呀？哪里呀？就小小在陆地上爬走的啊，现在是看不到吧？对啊。那这个呢？那是水生动物海报啊。你看得懂这些小字吗？你好。啊，对了。这个，你看哦，这是我阿公的武功秘籍，借你看。你看得懂吗？我只看得懂。我也是，可是有些字我看得懂。那你是跟谁下棋啊？妈妈说我爸爸以前很会下棋，但是我爸爸死了，他变成项链。项链？好奇怪哦。
过我还是看得懂上面的1到9。那下面这个看得懂吗？这边也是1到9，对，好像只是不同的写法。对。你来呀？去公园啊！妈，你在煮什么啊？不香哎，煮药啊。什么？奶奶。奶瓶又不买给？哎，奶瓶又不买给，奶瓶又不买给。大佬唔讲过啊，我那边唔介嘅东西，另外来做地买本唔啊。买一本买套书 ，Hammer。好妹。自爱向前行，总会看到天光。妈妈，你快！来上车，行，坐地啊！来。2张13。你有气势酱呢哦。那我就加1张啊。快点，很爱加是不是？2张，2张什么东西？拿回去，拿转去，拿转去。손呢？再过来，来，行啦，我等去救啦。好啦。来。总对啦，来。哎呦，你干嘛抓啦？哦，又输了啦！笑什么？真的很会吹呢你。哎，不是，我是说他很会骗小孩啊。你看他还会学新闻装什么音乐老师哦，可是哪里像了？哪里像？本很厚，很像。我可是会唱歌的芭比娃娃，好不好？按敢讲哦。不然呢？真紧。什么啦？地图啦。 3张 A 啦。哦，讲话嘛，2张。2张 S。 哎，那喊丑的干嘛？你看啊！他住门口啊！行去啦！干嘛？开 party 啊？快点！放开！哎，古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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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你看啊，哎，我女生呢？现去就去，行行。你去啦！起哄起来，起！哎呀，你多莫喊呢。滚快点呐！妹妹，这个你拿着，等一下哦，你就坐在这边，好，不要怕，他已经昏倒了，好。怎么开啊？凤妹，等一下哦，就带佢走，我瞓得開，點啊？跑，小心點哦，加油！起來！哦喲，行行。左輪，現都唔會演的啊！搞什麼？按叫你做嘛，該過哎，莫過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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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親歐洲，親歐洲。親歐洲？哦，不舒服呢。左輪。搞快点转！啊，今天会骂啥啊？有没有安多你哦？我不知道。到底是做嘛干啊？那到底是谁？那个魔女到底是谁？怎么来这里啦？赶快去抓回来啊！其他人怎么办？来，要干啥？唔怕唔怕，走！给，迄真没数，嘿。哇！门啊！甲下个生意的老给点嘛，很慢点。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我是问你刚才那两个人是谁？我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？你不知道他们来叫你干嘛？我就说我不知道，你还想怎样啊？你这小孩子怎样？讲话这么冲？来，我现在好好问你啊，刚刚那两个人是谁啊？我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？老师有没有告诉过你要讲实话？讲话啊！干嘛跟以前讲一样啦？讲。问。我不知道。哎，你嚟叫我來啊！來啊，來講啊！啊！唔該你啊，你係咪㗎？乜嘢東西？看看。啊？街友運動會，那來得緊。今年呢？係啊。那今年俺假個哦。係啊，知道。咁嘛將軍地嘅吼。嗯。哦，咱逐年攏是摕第一名的。對啊，對啊。啊。還是準備了哦。係啊。什麼代志？啊？我講啊。媽事。什麼事？啊？什麼事？慢慢講。有壞人去救我媽媽。啊？啊？翻譯，你那邊啊？幾片啊？你幾片啊？好，等一下，摸去了。你要太赶你哈，拿太赶你去，最近拿其他東西。哎呦，去拿。哎，我討厭啦！因為啦，當然啦。
啊，有咩嘢呢？奶奶教下字了。啊，我都买茶啦。係啊，难啲。跌倒啦，哦，冇嘛，你来。忝的啊！小囡仔。點解？退去！哎呀，刘连长，我要你保，好，下去，你带紧，空起来。妈妈，没了，洗脚回来。妈妈，香哎，要不要吃？不要。你真的不要吃，超好吃嘞！不要，好好吃哎。哎，你一整天都没有吃东西，吃一点啦，吃一点没有关系。来，叫姐姐找好吃的给你吃啊。好嘛，吃啦。不要。好了，不吃。哎呀，你这样肚子饿会心情会不好啦，吃一点哈。不要。啊，好了，不吃。啊，不要吃，不要勉强。哦，好。哎，你现在几年级啊1年级。1年级啊？那你最喜欢的科目是什么？体育。所以你很会跑步喽？我知道你很会跑步，刚才跑很快。哎，你们家电话多少可以跟我讲了吗？好啊，我跟你讲我家的电话，让我爸爸来这里都把你们抓起。你爸爸很厉害哈，爸爸是干嘛的？警察分局长。吃饭。自爱向前行，总会看到天高。我去！你会都呀？我妹妹都呀。3年级了。我抓住！你这里。你地了。不要打！你先死了！这个叫我！快来，叫快来！喂，冇事。哎，这还转吗？怎么？你救你呢？救你！哎呀，别笑了，哎呦，好呀，别好了，懂，你隔壁。你都来我肚多压中你啦！小妹，你讲国语好啦，叔叔听不懂啦。我的朋友被他们抓走了。嘿啦，父母哎，你们个乱走嘞，唔会咁慢。啊，
精神啊，精神啊！我一个原住民唔做，还做一做坏事情啊！听你做嘛，好坏啊！你原住民人对吗？你讲什么啦？我听不懂啦。他说你啊，长得这么可爱，竟然什么坏事都会做，做这种不法的勾当。好了，我是一个运动员啊，跑步很正常啊。都马在讲。好了，其实我是一个星探，我要找他拍电影。好呀，莫打呀！我死你啦！你还咪冇胆子，你来打？歹势哦，好，冇事诶。我妹，拢干啥？Lagi kakak, kamu bahumu。啊！我又听到一个美丽的声音了。喂，虎哥，是我啦。古伦，你叫去哪呀？有没按救伤不敢先吧？你呢？做到吗？我已经抓到了啊，他们现在在我手上。我实话讲啊，唔知演做到嘅声音啊，係万人嘅模样點哦？啊？你填哪邊啦？我應該試下去講哦。不用啦，我自己帶他們回去就好啦。你就加進來啊！哎呀，加進來點哦？哦，好啦，好，拜拜。你老大讲什么？係啊，我媽。他叫我带他们2个回去啊。我讲真的哦，你如果骗我们，人家早就倒退了。老实一点，要不然大头小头都给你剁下来。有汤都冇。对，真的啦，他真的叫我带他们2个回去啊。我才是歹徒，你们那么凶干嘛？歹徒！妈的，乱讲话！洋洋，这样了。先救你，等一下再修理牙刀。好，好来。我回来了啦。什么爱好？你坐当头。哎呀，干嘛？你死呀！你我你老背啊！哪解？慢人呢？吹啦！事实是这样子的，嘛，那个远远的哈，我看到有5、6个人，不对劲哦，哎呦，看到拿一把枪。我也看我有10外。不是的，你别乱讲啦，是我讲才对啦。我是看到哦，讲伊迄手榴弹出来时，啊，开的时阵要弹的时阵，我出来的时阵哦，哎，变得好可以。对啊啦。再见。拜拜。你拢是我一个人尔，我一个讲一个人的。拜拜。我讲了你才来。各位记者小姐先生，今天呢非常的高兴，借这个地方呢来为不久前所发生的绑票案侦破呢，来跟各位报告一下。因为李福妹她跟她妈妈2个人非常的英勇，很勇敢呢，把这个案子破了。他们的
这种表现呢，救了我的女儿，所以我非常的感谢。特别呢准备了个感谢状，还有微薄的慰问金呢，来谢谢他们母女。刚等一下好，看这边。那可以请妈妈告诉我们一下这个整个过程是怎么样吗？整个过程哦，就是福妹很厉害啊，她发现她的朋友被坏人抓走了，她就叫我还有我的朋友一起来帮忙哦，然后就把她救出来，就这样啊。那李福妹小妹妹，你这笔钱你怎么使用它？不知道，还是给妈妈吧。那小妹妹，你有什么话要对你的好朋友说呢？我要很谢谢他们2位母女救了我，谢谢。球球，你当时有害怕吗？不会，因为我爸爸是警察。哎，转来嘞！转来嘞！谢谢你看。哎哦，哎，老公哎，哎，你看，大家看，恭贺李福妹小姐，由于您积极参与社会服务，热心奉献，深获肯定。哎呦，很强！哎呦，还多钱啊！哎，阿妹啊，这钱吼，你都要好好啊用，唔通我白开呢。系啊！我知啦，哎，遐钱哦，迄福妹穿家，哎，准批哦，我本记读书。啊？哦，我们做的读书的啊！哎呦，安尼好，读书哦，唔使多钱啦，拿一点本来就好的嘛。你含车股，你唔会啦，你想跑电影，想跑电影？哎呀，就要跑电影。当枪哦，唔会啦。本身也读书较聪明。别讲啊啦，你无可能变得的呢啦。那用啊，拿一点。妈妈，为什么你每次骑一骑都会骑到这里？对哈。妈妈，快一点啦，我学校还要注册哎。对哈，我忘记了，走吧。我告诉你啊，以前哦，你有一个哥哥，就住在这里啦。跑出去！呀，父母老，我妹上拢有了钱的，上家就上拢唔会欠到用的。我妹爱帮父母去读书的，有所爱着做得安心来做。将军啊，即届迄个街友奥运吼，减一个你啊，即届佫来了特别紧。我希望你的心，甲阮的心，拢甲做一个，摕仔吼，佫来摕到第1名。是，将军，这次我们决定要参加奥运比赛，我们就一定要拿奖杯回来，以记你将军在天之灵。讲的国语很有客家腔的。哎呦，唐油就好的啦。点啊，将军，我冇来服妹，一下成发过到以后，唔搞太人家事情，人家会记得一下做得离开的啦，唔会保佑人家的哦。对啦，咱嘛是爱来团呼一下吼，来手伸出来，来，过来。马库鲁！将军，请您能让我看到天上的彩虹。散开，炸！你爹地做咩啊？我妹做呢？
哎呀，我买啊！联系啦。运通啊！哎呀，我们唔知啊。唔知诶。哎，那都是为了运动费啊，做练习的。对啊。运动费。对啊。对啊，皆有奥运赛。哎呀，10年一度的比赛呢。俺就下礼拜就会去南部诶。对。啊，比赛啊，差不多2、3年的时间。差不多。过时我们提早做练习。为什么要提早？比赛开始当天再去就好啦。哦，唔知啊，那都会拿第1名准的。对啊。那比赛啊，通车有开始，自由诶，连个李白、杜甫就参加过哦。系啊。对啦。阿妹啊，过一站，阮大家吼拢要离开这个所在啊，大家要去南部集训。后摆当时佫会见面嘛唔知啊。哦，小姑妹，阿公妹恁保重啊。哦。我会好好照顾自家啦。哦。有妹，你没动胎诶，知道冇？吼，要烫棉花。哦。乖啊。然后赶紧下知道冇？吼。好了，还有冇事情了哈？大家很联系的哈。嘿啊。来，走，来，照这个啦。来，好，1、2、3、4、1、2、3、4、1、2、3、4、1、2、3、4、1、2、3、4。各位，明天我们即将走上街头，为我们的阿姨争取相关的权利。而我们这个活动呢，会跟北部做一个串联。我们南部呢，很荣幸能够邀请到我们的黄老师，他有在仓疗以及酒店有相关工作经验。让我们欢迎一下我们的黄老师。黄老师你好。大家好，我姓吴，我叫吴建勇，大家拢叫我阿勇的，我以前就是做这道的，就是我伫酒店做经理啦，我咧讲你拢捌啦所以讲啦，这个阿姨甲姐姐，都亲像我家己的亲人同款，因的苦衷我上清楚。政府即马要安尼做，就是要治因的命啦。对啊，没人权啦。对啦，无人管啦。每一个人拢有做工课的权利，对无？对。政府安尼做，就是要剥夺他们的工作权啦，对无？赶尽杀绝。所以讲哦，这是一种白色恐怖，对无？白色恐怖，我咧讲你就捌啦，对无？所以讲，咱爱来替这个阿姨甲姐姐争取因应该爱有的权利，对无？对。所以讲哦，咱明仔来去抗议的时阵，咱来甲咱的热情、甲咱的真情拢提出来，就当做家己的代志来处理，来去抗议，安尼好无？好，真好，真好，很优秀，来，恁继续无用，好，谢谢黄大哥。好。这是。好，谢谢。反对无良政府！反对无良政府！还给性工作者生存权！保重啊！人家讲，假心都有假所在，假地方都是爱所在。月光花花，漫山遍野，虽然知不心真爱，不想一条线在电机当爱心。这门不爱行起来，人海啊，做阵爱悠悠通通，现
光。困电机任来任往的出戏，伊三人爱还在你了，笑来笑往加油爱两万行，一生沿路爱行下顶。来多爱心度，花开花落，春去春又来。虽然老奈加心对戏，亲又一年不袂转来，不管下方。心喊到也未电。